003囡仔掠豆猴，一个囡仔伫园仔灌豆猴，汗水一直灌，掠真济豆猴要转去厝内食。雄雄边仔走来一只乌索索拿豆猴的怪物，伊惊一条，甲豆猴拼了就走。结果豆猴互别人捡去壁巴。原来土色是豆猴，乌色是乌龙啊，拢是四叔啊，有啥物通好惊？可是知识就是力量，毋捌就是怂，分袂清就是戆。